我的第一套自然认知书，金龟子的颜色，五颜六色的金龟子，白色、绿色，还有黑色的这一只是蓝色的吗？哇，这儿有颜色，那儿有颜色，到处都有美丽的颜色。长尾山娘，我们之前见过它。紫色甲壳虫，紫色黑点点。臭鼬有黑色和白色。蜻蜓，哇，更是五彩斑斓的复眼。有的鸟是蓝色的，有的花是蓝色的。还有什么是蓝色的？这只鸟叫蓝凤冠鸠啊，它是一种斑鸠，蓝色的，像凤凰的头冠一样，叫蓝凤冠鸠。还有蓝色的绣球花。还有什么是蓝色的？还有一些金龟子是蓝色的，蓝色的小甲壳虫金龟子。有的蜻蜓是红色的，西红柿也是红色的。还有什么是红色的？还有一些金龟子是红色的，趴在红色的花里面，就把自己给伪装起来了。有的蜘蛛是黄色的，小鸭子是黄色的。还有什么是黄色的？它是黄色蟹蛛啊，像螃蟹一样的蜘蛛吗？还有一些金龟子是黄色的，像这些枯萎的黄色的落叶一样。蚱蜢是绿色的，是刚蜕了皮吗？树叶是绿色的。还有什么是绿色的？还有一些金龟子是绿色的，亮闪闪的绿色的壳。还有一种金龟子，它和斑马、大熊猫一样，是黑白相间的颜色。黑色、白色，黑色、白色是黑白相间的颜色。黄色、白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红色、黑色。原来金龟子有这么多美丽的颜色哦！我也没有见过这么多漂亮的金龟子啊！原来金龟子有这么多美丽的颜色。下次出来玩的时候观察一下，你能找到什么颜色的金龟子呢？我们最常见的就是黑色的了。